6月19日，随着最后一品钢结构杆件拼装完成，新建广州白云火车站正式封顶，标志着站房钢结构整体完工，全面进入室内外装饰装修阶段。后续呢，我们将要进行二期的金属面施工，预计在7月中下旬完成金属面的全面断水工作，后续呢就会开展室内的精装以及室外的精装作业工程。当日，记者在施工现场看到，在最后一品钢结构杆件拼装完成之前，项目生产经理史学还穿梭在施工队伍之中，仔细检查每个施工项目的进展情况。硕大的施工现场，工人们各司其职。从2020年10月项目开工到如今站房钢结构顺利封顶，他们已经在各自岗位上日以继夜地坚守了982天。以我们项目的主要管理人为例哈，我们呢是早上7点钟开早会上班，然后我们就会把任务布置完之后，所有的工作人员就开始各自去坚守自己的岗位。那每天的白天要到下午6点钟，然后晚上我们还会从7点到晚上10点半，我们会去抢我们的建设任务。当然我们还有专职的夜班人员去坚守我们的岗位，去管现场的夜班的质量与安全。据介绍，广州白云站是广州铁路枢纽五主四辅中的主要客站之一，位于广州市白云区南部，总建筑面积约 45.3 万平方米，站房建筑面积 14.45 万平方米，站场规模11台24线，将引入京广铁路、京广高铁、广站高铁等线路，同步配套6条地铁线路，以及游客中心、长途客运中心、旅游大巴站场和城市公交站场等多种交通接驳设施及公共空间。该站建成后将承接广州站、广州东站全部普速列车，成为亚洲最大的 TOD 综合交通枢纽之一。广州白云站采取云山珠水盛时花开的设计理念，站房钢结构的总用钢量约为 11.8 万吨，由屋盖、花瓣和钢柱钢梁三部分组成，其中屋盖钢结构重8100吨，总面积为95224平方米，面积相当于13个标准足球场大小。花瓣钢结构是最大悬挑28米、总重量8250吨的花瓣状隔构式变径斜柱，构成了广州白云站的木棉花造型。白云站工程体量非常大建设难度也很大。它的这个设计理念也很先进，它是第一个站城融合的大型综合交通枢纽客站。它站房里面有很多亮点，包括我们的屋顶光伏发电，我们的这个花瓣这个膜结构采用的是 PTFE 膜结构。刘俊告诉记者，广州白云站是中国首个大规模运用机器人进行施工的铁路工程项目，施工全过程已累计试用了18种智能机器人。这些建筑机器人在广州白云站的工地上大展身手，成为数字化及人工智能技术在建筑行业实现应用的试点案例。尤其是在混凝土这个施工阶段用了4款这个机器人，分别是地面整平、地面抹平、地面抹光机器人，还有这个智能随动这个布料机，还有一部分是我们的这个测量机器人，包括钢结构的焊接机器人等等另外，我们在白云站在2022年9月被评定为广东省智能试点项目，在这个科研技革这个创新创优方面，我们也申请了这个62项专利，目前已经下来36项，其中10项这个发明这个专利。据悉，广州白云站预计将于2023年底竣工。广州白云站开通后，旅客从配套的城市公共交通下车后，通过衔接平台不到2分钟即可进站候车，步行距离不到100米，真正实现了平层对接、无缝换乘。像白云站这么有建设意义的项目，在每个建设者心中都是一个很神圣的项目，在我们的一生中都不一定能遇到这么一个，所以我是觉得我非常幸运能参与到这么有意义的一个项目里边。它的建设将对提高我们广州枢纽总的那个客运系统的布局，以及提高
客运服务水平和促进粤港澳大湾区轨道交通规划都有发挥关键性的作用。